28号就要进行公投选举了，我们就来看到这三项公投它的审核状况。首先来看到是反莱猪哦，它的合格连数是有461000多份，不合格连数是66000多份。再看到是公投榜大选，它的合格连数是456000多份，不合格连数达到了66000多份。这两个公投项目呢，它的不合格率都是超过10%。再看到真爱早教的部分，它的不合格率更高了，是超过30000份。大家还记得吗？之前的民进党立委苏巧慧，他就有曾经要修公投法，他提出了这个案子，就是说呢，连数如果不合格率超过10%，或是不合格超过30000份的话，那么这个公投案哦就不应该要成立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按照苏巧慧他的这个提案的话，这三个公投都不会成立了。所以现在就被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酸，如果真的是按照苏巧慧等人的提案修法，三个公投全部都不成案，都被民进党给做掉了。他甚至大酸苏巧慧根本就是少女烟公投，是有其父必有其女。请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